嗨，各位伊甸园的好朋友，大家好。那今天回到我们伊甸园的老妈的家，我们看到了这一颗的无花果。那特别要拍下这段视频跟各位分享，这不拍不行。今天回来看的时候，我发现了，你看画面当中，哇，每一个节间结的果实，还有叶子的样态，这不拍跟各位分享，这还可以吗？那我要特别介绍的是，现在我要做了一个动作，还有这个在一个礼拜前，我是跟我们老爸整理了这一颗无花果，然后就给他施用了特43号的有机质的复合肥，然后一个礼拜之后再来观察整个叶子还有结果的状态，真的是超漂亮的。你看一下，来再看一下哈，每一个节间的挂果，这些的挂果好好的照顾的话，这些果实都会是非常非常漂亮的一种果型，还有它的样态。然后你再看看每一个的叶子，好，每一个的叶子，我睡吧。目前的状态都是非常的健康，所以我今天拍这段视频也要简单的介绍一下。第一个，当你在看到无花果，你现在看到的底下啊、哦，底下有一些枝条。好，底下有一些枝条，或是它结果的部分，你如果感觉到它叶子已经有重叠了，或是有互相干扰到了这些叶子，我们都可以适度的把它修掉。那修掉叶子拿出来，那各位刚刚看到像这边这些枝条，我都会再找时间将它整理掉，因为目前结果期这些的枝条到里面，我都要保持我整颗无花果的透气，不要有其他的哦，就是不通风累积的什么病虫害。好，再来，接下来像这个就是我刚刚才剪的，在这里啊、哦，来，像这样的一个时间点，它如果长下了侧芽，这些侧芽我会将它剪掉，剪掉了之后，它才会把养分再给要结的果子。好，那要结的果子之后，再看看这整个树势的所有的枝条。我会再去我们的园艺材料行买合适的支柱，那我会选园艺材料行买支柱，避开用竹子，是因为我觉得我的支柱可以重复利用的话，我可能就是一次买比较能够重复使用的砖，专门再来用来就是让我们能够整枝用的那样子的支柱，因为它是金属制的，外面包一层塑料，所以我会再跑一趟园艺的材料行买支柱，将这一些的枝条全部将它诱引张开。一样，只要是要开花结果的这一种果树，它全部都是需要充分的阳光日照，然后更何况我们的无花果，它是属于超级喜欢全日照环境的一种。所以今天看到我们上个礼拜整理这颗无花果，那我选择的是环湿，你可以看一下地下，我在它滴水线这个部分，我是开沟薄施了，薄施的有机质的复合肥，之后再一个礼拜回来观察，发现它的样态，每一个枝条，哇，长得真的是超漂亮，不盖你，真的是超漂亮，所以漂亮到我不得不在现在赶快拍下这一段视频，跟各位好朋友分享。你看一下这里面的枝条。结实累累，而且重点是每一颗果实的样态都是非常的健康啊，所以我也赶紧将我手边有的小规格的纱网袋赶快将果实套起来，避免其他虫子的干扰。那等到了它长得差不多的时候，要在还没有办法撑开这个纱网袋之前，就要解开换中型的，就是13×18公分的这样一个纱网袋，才适合这样的一颗波姬红的无花果。那今天特别拍下这一段视频，跟我所有喜爱无花果的好朋友做分享。那像刚刚这里，这个就是一个侧枝，这个侧枝我要剪掉，我要剪掉。那在操作无花果的时候要小心，尽量不要被它的枝叶什么沾到你的身体啊。所以我现在没有穿工作服，所以我要特别的小心。包含了无花果的叶子也粗糙，有一点毛哦，所以有些时候会刺刺的啊，特别注意那个枝叶，如果被枝叶不小心用到的话，就赶紧用清水将它洗掉，特别不要是枝叶又加
加上阳光的照射哈，会产生那个有那种灼伤的感觉，所以不太好。然后检查一下，如果叶子有稍微彼此影响的，就把它拿掉。但是挂果的叶子留着，因为叶子也是它行光合作用哦获取的养分的来源。但是如果是侧芽，就把它抹除掉或是把它剪掉。OK， 像这些都还在右眼，所以我现在缺的应该就是支柱。好，那我今天拍的这一段视频就到这边。希望所有爱好无花果的种植的好朋友，我们都可以种植出一颗这么健康、这么漂亮，而且是长满果实的无花果，真的是赞赞赞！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